大家好，我是文道飞。那今天呢，帮同行维修一台荣威350正时的一个问题。那同行说这台车更换正时链条之后啊，跑了也就是3万公里。但是呢，现在又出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链条拉长了，报正时相关的一个故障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会跟大家去说一下我发现的问题和需要注意的一些细节。那这个车的正时的话还是比较好对的啊。曲轴的话是4缸平行啊，活塞平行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用专用工具从这个位置卡住飞轮就可以了，这就是曲轴的一个标记点。那凸轮轴的标记点的话是这个圆孔朝上，我们把进排凸轮轴的这个圆孔朝上之后，拿这个定位销给它固定住就可以了。还有一点就是我们在安装正时链条之前，一定要把进排气链轮的固定螺栓啊给它松掉啊，这样的话对正时对得更准一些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来对比一下新旧链条啊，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啊，这个跑了也就是3万公里的一个链条，现在已经拉长了，无非有2个原因：第一，质量问题；第二，安装的问题。那么我们从这个导链板的这个成色上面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它更换的时间不会特别长。但是为什么又出现这样的一个问题了？那我接下来就跟大家去说一下，我在检查过程当中发现的，就是安装错误的地方啊。我们跟大家去说一下。那我在拆这个下面啊，就是曲轴这个链轮的时候，就发现了一个错误的地方。那大家可以看到我手里面就有大小2个齿轮。那么它是怎么安装的呢？它是把大的齿轮放在里面了，小的齿轮装在外面了。实际上是错的啊。这个大的齿轮是装在外面的，不是装在里面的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大的齿轮上面有一个凹进去的圆点啊，这个圆点是朝外安装的，它是机油泵的齿轮，不是里面正时链条的齿轮啊，千万不要搞错了。小的齿轮才是里面正时链条的齿轮。那它安装是把小的装在外面了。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小的齿轮上面有一个编号的，这个编号是朝外安装的。有人说朝外朝内有什么区别吗？没区别，但是朝外安装啊，因为维修手册上就是这样说的。那我们紧固的话啊，我们是先紧曲轴的皮带轮。那这个紧固牛米的话，个人经验啊，100牛米，因为它是没有固定销的，再加上它是旧螺丝。排气的话是45牛米，进气的话是80牛米，就按照这样的一个牛米数去紧就可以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已经安装完成了啊，我们启动一下车辆看一下。那大家可以从视频当中很明显的看到啊，现在怠速整个运行状态还是比较平稳的。所以说，你更换荣威350这款车的正时链条，一定要注意2个细节：第一，大小链轮不要装反；第二，安装正时链条之前，一定要松掉进排气凸轮轴的固定螺丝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啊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再见。